小孙女起床了。哎呦，毛细胞好看了喂，毛耳高看了喂，我虎妞可了喂，我小虎妞可了喂，哎呦，我小虎妞感冒了喂，我小虎妞感冒了不行哟，第二人，我小虎妞要穿袜子喽。姐姐刷牙回来了。红一样的女子。奶奶，今天在学校写书的时候，我是第一个写完。是不是？我忘了你呀。这玩意老师夸奖你吧？没夸呀？第一个写完还没夸呀？对呀。口音写完你呢，夸口音呢？不是都不夸。